垦丁音乐季，春娜带头嗨。虽然还是春天，但对于几乎四季如夏的南台湾来说，可以说是没有差别。连续五天的屏东垦丁春天音乐季，昨天正式揭开序幕。在软皮举行的春天呐喊，今年为了配合节能减碳，其中一座舞台还是太阳能舞台，将有超过200个以上的国内外乐团日夜接力，在讲究音乐原创性的春娜演出。还有还有，别以为只有春娜，喜欢听流行乐的就到恒春五里亭机场的春浪音乐节。除了常客苏打绿乐团外，今年还邀请林宥嘉、张震岳和 Hebe、田馥甄等知名歌手。不同于往年，今年场内设计了一个摄氏-20度的冰柜，民众可以在里头的吧台小酌，让炎热的南台湾增添些清凉滋味。不过因为适逢平日，首日的春娜场地傍晚人潮还很少，预计随着连假到来，乐迷将大批涌入垦丁。震耳欲聋的音乐，各路乐风齐飙，南台湾垦丁夜空的气氛将越夜越嗨。懂新闻，喝酒不开车，开车不喝酒，报道。